鞠躬敬拜，跪落行创造咱耶和华的面前，因为伊是咱的上帝，咱是伊有饲的百姓，是伊手下的羊。咱三甲来吟学落的诗歌，圣诗193首。上帝所赐活命的话，请起立。上帝所赐活命的话，我表现给铭记。是主所听的众百姓，主稳定明明之时，甲咱捌主的旨意，咱着爱诚心甲敬拜来服侍。咱着用主教是咱的主祷文来向主祈祷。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误，亲像阮也有赦免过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地狱，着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请坐，咱三甲来启应文37。启应文37篇，箴言23篇。启应文37篇。我的囝，你的心若有智慧，你的嘴若讲正直，毋通嫌善歹人。将来一切一定有盼望。我的囝着听着有智慧，着听趁生你的老爸。着
着买真理毋通卖。正直的人，会老爸会大快乐。着互你的父母喜乐。我的囝，着将你的心交托我。咱三甲来祈祷。阮的主，你是阮的拯救，是阮安全的关台，是你使阮来到你的圣殿来学乐甲敬拜，阮要感谢学乐你。乌克兰抵抗俄罗斯的入侵战争已经3年7个月，这场的战争，互阮知，阮自己本身要有强大的军事力量，人民团结一心，抵抗土匪会来入侵，才会当保住家己的性命甲亲人的安全。阮要为着乌克兰正百姓祈求主，保守因的性命安全无受到损害，无拄着艰苦恶担当的事，保守前线的军人有上坚强的意志甲身体健康来保护家园。阮也要为着俄罗斯的领导者祈祷主，使因有智慧、温柔甲慈悲的心，无条件结束这场入侵他人家园的战争。恳求主也使两国的人民早一日恢复正常的生活。我要为着今仔日来到阮中间引带敬拜的生命光艺术团体来援助祈祷，求主甲艺术团体同工同在，所到的每一所在，拢有你的圣神引带带领，分享上帝的恩典。恳求主开阮的耳孔来听，用心来感受主恩典的祝福。求主互阮看见生命光艺术团体的欠缺。为因祈祷奉献，求主祝福生命光艺术团体每一位同工，拢有你的祝福、保守、平安甲喜乐，跑走上帝的事工无野线。我们要为着固定教会伫9月底举行野外礼拜培灵会来祈祷，恳求主保守带领同工伫计划安排事工，有你圣神的充满甲阮同在，互参加的兄弟有灵命的更新、稳定，得到主的驾驶，充满着平安甲喜乐，伫生活上有搁较水美好的见证。愿将今仔日敬拜学乐交托伫主你的面前，求主赐福，互讲甲听的，拢得到你恩典满满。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求，阿门。咱来听上帝话记载伫马太福音第6章22节到23节，新约圣经第6页。身躯的顶就是目睭，你的目睭若金，通身躯就光；你的目睭若花，通身躯就暗。你的内面的光若暗，迄个暗有偌大？恳求主使咱有智慧来理解上帝要对咱讲的话。咱即时要请生命光艺术团体马惠美姊妹来为咱献诗。上帝甲咱惜命命，甲一首毋免惊，耶稣伫遮。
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很开心来到这里和大家一起敬拜神。好，好，因为我还好，因为我的台语比较没灵顿哦，所以我就给大家那个用国语来说。那我先自我介绍，我是住在花莲的原住民，我是布农族里面最漂亮的那个女生，哈，因为我从小就看不到别的女生比我更漂亮，所以呢，上帝创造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所以我们不要看轻自己，不管我们在任何的环境，好。不管我们在任何的境况，上帝是给咱秀命命，所以第一首我要为大家献这首诗歌，上帝给咱秀命命。不好意思，是第。若是拄着风台天，较水的身躯嘛厉害害，随随外壁人学路，慢慢的面容若是笑嗨嗨，请你唔通来失志，上帝会来照顾你，路途的回里。寒天过了，通开水，路途的回里，寒天过了，通开水。为了请你甲我讲，咱的一生是啥物？有时原慢，有时原开，不管春天。春天，原慢，有时欠开，不管秋天也春天。花蕊若是拄着风台天，开阳的身躯嘛真可靠。随随外壁人欢喜，慢慢的面容是闪开开，闪开开，闪开开，请你唔通来失志，上帝会来照顾你，路途的回里，寒天过了上解水，路途的回里。寒天过了，上开水。为了请你甲我讲，咱的一生是啥物？有时原慢，有时坎坷，不管春天夏天。有时原慢，有时欠开，不管春天也春天。为了请你甲我讲，咱的一生是啥物？有时原慢，有时欠开，不管春天兼夏天。有时原慢，有时欠开，不管春天也春天。我知影，我知影，上帝甲咱惜命命。我知影，我知影，上帝甲咱惜命命。哈利路亚，我们感谢我们的神。接下来呢，这首诗歌就是我们家亚索家。那生命光艺术团，它是一个传福音的团体，在传福音的当中，让我们一起
认识神，然后接受神，然后我们一起经历神。在传福音的当中，也许碰到很多的困难，但是呢，我们家耶稣的家在我们身上彰显了很多神的荣耀。所以这首诗歌，我们家耶稣的家，分享给你们。无论遐大，总是会落山。海涌搁较向边，总是会平静。伫世间虽然有苦难，但是主的内面有平安。受伤的路顶，伊有阿姊，在花的灯火无怕死。免惊耶稣伫遮，免惊耶稣知影，救主灵面，互咱面对的勇气，救主帮咱，互人人生会早起，免惊耶稣伫遮，免惊耶稣知影，救主帮咱，互人人生会起，救主帮咱，互人人生会早起。这世界虽然有苦难，但是在主的里面，我们有平安。压伤的芦苇它不折断，江残的灯火它不吹灭。风雨无论遐大，总是会落山。海涌搁较向边，总是会平静。伫世间虽然有苦难，但是主的内面有平安。受伤的路顶，伊有阿姊，在花的灯火无怕死。免惊耶稣伫遮，免惊耶稣知影，救主灵面，互咱面对的勇气，救主帮咱，互人人生会早起，免惊耶稣伫遮，免惊耶稣知影，救主灵面，互咱面对的勇气，救主帮咱，互人人生会早起。免惊耶稣伫遮，免惊耶稣知影，救主灵面，互咱面对
放松，予人真心会早起，毋免惊耶稣伫遮，毋免惊耶稣知影，求主怜悯，予咱面对的勇气，耶稣放松，予人真心会早起。一切荣耀都归给我们的父神。来见证分享，咱邀请到林佩珍姐妹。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今日使来到遮，甲大家分享。我要演奏的乐器叫做乌达拉，两首诗歌的中间，甲大家分享上帝伫我的生命内底做的代志。第一首要带来的是迄落一条台语歌，分享给大家，叫做《无限的爱》。多谢大家。
本身是嘉义人，我出世的时阵是一个早产的囡仔，我出世干那628公斤，我手底啊大，用迄洋娃娃的衫当做我的衫，因为迄其他的衫拢伤过大领吼。其实当当是病院的人是要放弃我的，伊嘛无想要和厝里的人讨论，就直接要放弃，因摕一个底仔甲我包起来，伊讲要摕去弹掉，无甲厝里的人讲，阮阿姨看到讲动作哪怪怪，伊就甲伊问讲这囡仔是要摕去倒啊？伊讲这就是要叫因放弃安尼。阮阿姨就甲伊讲，毋管安怎，这嘛是一个性命，所以你着帮阮去救，毋管开偌济钱，毋管救会起来救袂起来，这拢阮家己来负责。所以今仔日使徛伫遮，是上帝真大的恩典甲祝福，非常的感恩。我伫厝里是上大汉的，我另外阁有3个弟弟、3个妹妹，所以阮兜有7个囡仔，上细即马国中。伫我有记忆以来，到我国小这段时间，因为爸爸伊是爱啉酒，所以阮拢伫一个较无安全感、一个家暴的环境底下咧成长。到国小1年了，爸爸跟妈妈离婚，妈妈带阮伫外口生活。阮兜伫嘉义，但是我伫台中读册，所以迄个时阵妈妈开始伊定定拢心情无好啊，我就会烦恼伊，我就定定敲电话转去关心伊。后来就知影讲，伊哪有一寡忧郁的状况伫咧开始咧发作安尼。后来一直到我国中这段时间，就是拢一个反反复复的过程当中，我就是平常时敲电话关心伊，家己开一寡时间陪伊讲心内的代志，互伊一个舒压的管道。一直到我国中，妈妈后来是忧郁症，伊是跳水离开阮。迄年2013年，我15岁，阮上细妹妹1岁半左右。这个代志对我的生命来讲是一个足大的转折点。阮妈妈走了，我转去读册。我放弃家己，我无想要和别人互动，无想要和别人讲话。但是有一天，上帝用一个足特别的方式，甲我的乌达拉的老师带到我的身躯边。伊原本毋是教阮音乐的，所以伊袂拄着我。但是伊行过阮教室的时阵，圣灵甲伊感动，伊行入去和阮聊天，就捌我。伊捌我了，甲阮讲，我有想要教乌达拉，有啥要学？我就甲老师讲，老师，我想要试看卖。第一届上课的时阵，互我上大的一个感动，佮一个印象是，上帝透过老师，互我一个足大的拥抱。这个拥抱对我来讲非常的重要，因为头前讲的这个环境的关系，所以我毋知影什么叫做一个正常的家庭的模样，什么叫做安怎叫做互人拥抱，安怎叫做温暖，安怎叫做互人爱。这对我来讲是足抽象的，我无法度去感受。但是上帝，互老师甲我拥抱的时阵，我开始慢慢啊感受到讲，原来这是安尼一个代志。后来老师就一直伫我咧甲伊分享我厝里的代志，我家己拄着的代志的时阵，老师拢甲我讲，其实伊家己嘛真欠缺，但是伊会使分享互我的，就是一份爱。我就想讲，老师你拢讲你做欠缺，为什么阁有爱？这两个物件我无法度斗做伙，我毋知影为什么伊会使伫老师的身躯面顶会使做伙存在安尼。后来老师就甲我讲，咱拄着困难，上帝有可能要透过这个困难，互你祝福，互你礼物，但是你嘛爱求上帝，互你为这个困难当中学着伊要互你的功课。所以我就慢慢透过祈祷去经历上帝。后来我就决定讲要洗礼，互家己成做天父上帝的囡仔。洗礼了后嘛，毋是讲生活当中的困难就拢无。譬如讲，
2008年进前，其实我的目睭阁小可看有较大的影，阁看有光。但是2008年因为一个意外，所以后来我即马是完全无看。啊，这个意外当中，其实经历一个足大的手术。这手术一般的人是伫目睭边啊、目睭的周围煮差不多2支麻醉就会使完全无感觉。但是我是煮到第5支较无感觉的迄个，所以。伫迄个手术当中，我感觉着讲，虽然是目睭咧开刀，但是我感觉我的头脑若要去互听伫共款恐怖，敢若有一个人摕迄糖匙啊啦，还是啥的来甲我乌头脑共款。我甲上帝讲，上帝救我，即个时阵无任何的人会使帮赞我。救你，因为你无时间的限制，你无空间的限制，所以你即马嘛伫遮。上帝迄个时阵，互我上大的一个回应，就是讲，我住遐济麻痍，住遐济止痛，搁遮尔痛，但是2000几年前，耶稣为着咱要上十字架，互人笑，互人骂，互人用钉仔安尼钉，迄种痛。是咱无法度用咱的话去形容的痛。手术了后，其实我面对的一个现实，就是讲，即摆的医学来讲，是目睭的即个功能是无法度用、无法度治好的。所以我要安怎安全行出去，而且袂惊吓，即个代志是最大的功课。当我行伫路面，一手摕导盲杖，一手摕手机仔咧听导航的时阵，我每一步行出去，拢有无限的惊吓伫我的内底。我着甲上帝讲，上帝求你帮赞我，互我力量，互我会使搁去突破即个困难，即个功课。上帝着甲我讲，你毋免惊，因为我会为你同在，我会用我的正手扶持你行过。我着用即个经文，互家己一个上帝的话来鼓励家己，用一段时间来去适应即个代志。后来我就是慢慢认识，会使去逐个所在拢袂惊吓。另外就是，其实我是伫咧传统家庭成长的，所以阮兜其实拢是一个拜拜的环境。阮妈妈离开到今年已经12年啊，但是伫咧前8、9年，我拢感觉讲是因为我无甲伊顾好，伊较会离开阮。我感觉，伊若要走出去，我若对伊出去，就袂发生即个代志。但是有一届，迄个伊当时咧处理迄个伊的告别式的时阵，有一个人甲我讲，要互我摸着伊的手，但是无做到。加上我拄仔讲的，我感觉我无甲伊顾好，即2个代志一直影响我。有一届教会咧上一个课的时阵，圣灵甲我提醒讲，你爱原谅迄个讲话无算话、迄个纵意社的人。我甲上帝讲，无讲白啊，伊讲啊，拢无做着，这嘛无法度弥补。我为什么爱原谅伊嘛？我做袂到。上帝甲我讲，妈妈的离开毋是你的毋对，只要你愿意，我会使用我钉十字架的手来医治你。当时上帝的手来到我的面前，互我感觉到伊的爱非常的大，敢若棉被甲我盖起来安尼共款的大。这12年当中，阮7个囡仔拢无分开，而且上帝的恩典伫阮兜，互阮摕到。阮有4个囡仔摕到总统教育奖，有2个体育的国手，而且上帝互我毕业了后，会使伫社工的工课当中帮助愈侪有需要的家庭。伫咧即个拄仔迄个原谅对方的迄个祈祷当中，上帝互我天父唱即首诗歌，而且。伊用即首诗歌陪我行过迄个我感觉无法度原谅家己、无法度行过的一个坎，所以这几年当中，上帝的手一直伫阮兜来做工课。即摆阮
有做社工的，嘛有做迄落做兵的，会使帮助愈侪人，所以我希望会使透过即首天父的手，即首诗歌，甲上帝予我的爱，加倍分享互现场的每一个你，愿上帝的手。伫你的生命当中继续动工，多谢大家。感谢主的恩典需要阮细麦光艺术团来到教会分享上帝的丰富的恩典，满满的祝福。伫目金的角度来讲，阮是一阵敢若讲残废，无方便。
出门就爱目金人爱带入带后哈。但是你看到，因为阮毋是靠家己的即个势力，也毋是靠家己的才能，乃是靠耶和华的灵，阮我着伫遮来唱出得胜的开歌，来画出生命的色彩。保罗我咧讲，我们虽然四面受敌，却不被困住；心里作难，却不致什么失望；遭逼迫，却不被什么丢弃；打倒了，却不致什么死亡。为什么有这款的困难？无论是对外口来这个条件、这个困难，拢法度来胜过，因为有这个困难 ，super power。这个 power 对倒位来呢？是对上帝遐来。若毋是对上帝遐来，我相信阮这阵无看的人，永远是秘伫黑暗的角落咧埋怨，咧选择自杀。但是你今日看到了，你也听到，若无秘伫黑暗的角落，却伫上帝引带之下。阮的 slogan 阮的生命光艺术团讲，立足台湾，为着宣告，立足台湾，胸怀中国，放眼天下，生命的歌声走透透，哈利路亚！大家拢走了啊，细声听讲丢落会咱较保守但是你爱小可出声因为拢无看，你若无出声，佫想走了去食饭小可有声咧安尼较趣味所以。约翰福音第8章12节有讲到，考试一下。约翰福音第8章12节讲啥？丢落这听讲这足侪丢落的耶稣说他是世界的光，凡跟从他的人就不在黑暗里走，必要得着什么生命的光。阮这团体为什么叫生命光？唔是叫黑暗的艺术团，唔是叫悲伤的艺术团，唔是迄个痛苦的艺术团。因为阮伫耶稣基督的内面，真做一个怎么样新创造的人。所以今仔日出唱的歌，所吟的这个诗酒、颂词、灵歌，拢爱安那无共款。所以你看到阮这阵生命光艺术团的无看，甲外口看到也无看，无共款，无共款伫倒落呢？你豆豆仔听，我豆豆仔讲要分享今仔日的主题进前，我们来吟一首歌咧。我是阿美族，看会出来无？我是阿美族内底同缘投的，为什么呢？因为12岁了后，就看无别的查甫人比我较缘投，迄马英九也无我较缘投多谢各位历历来来的破坏声，所以呢，我的英语名叫做 Handsome Boy， 听有无 ？Handsome Boy 就是帅哥啦，我较早学的这个声甲是美声，别的抗度，别的抗度听有无？别的抗度就是我错了没有，我什么都没有，有影？较早未信耶稣进前，有影？啥物拢无啦，有影？要自杀要跳楼，有影？食艰苦，青梅食艰苦呢，脚好好。脚好好，五脏六腑嘛好好，头壳嘛好好，都是目睭无看啦，看我悲哀啦。但是感谢主，人的落尾都是上帝开始，人的无灵都是上帝转灵。明白耶稣了后，我什么都有了所以我有一个世界级的艺名，望亲像这个世界级的这个帕帕罗蒂，捌听过无？像帕帕罗蒂的歌声，伫上帝教堂的中间唱出，我灵歌唱赞美救主我神帕帕罗蒂翻做台语叫做头壳歹去有影我头壳歹去过，有影真艰苦呢。21岁才信耶稣呢，所以21岁进前，我12岁青梅，等下甲大家讲所以这个中间。21年进前，真正是我伫黑暗的中间，唔知人生生命价值伫倒落，人生的意义伫倒落，生活目标伫倒落，唔知道唔知影啦。但是感谢主，21岁的时阵有一个人传福音给我，迄就是轮椅作家。韩南吉杏林子女士把福音介绍给我。我为什么做无选呢？等下讲给大家听咧来，我先唱一首歌咧，会晓唱的兄弟斗阵来唱天北文正情加大，来跑个出来，音乐大声一点来。
北稳定真正大，一定错。无论风雨也变迁，伊拢在做伴。咱着相信伊的有，日做。有在个我真正欢喜，烦恼变福气。一地在因错，无论的因无错，为我的辛苦，平安福气有这么多，咱着回想人生。总撒个欢喜。前奏，莫紧张啊！你比我台顶的人更加紧张。抱我出来！天北稳定真正大，日日错。无论风雨也变迁，伊拢在做伴。咱着相信伊的恩，日日有存。有在甘蓝变成欢喜，烦恼变福气。一地个因错，无论稳定也无错。为我的辛苦，平安福气有这么多，难道我跪下人生，好地的人总撒个欢喜。天北稳定真正大，日日错。并肩，伊拢在做伴，咱着所有伊的存，日日有在甘蓝变成欢喜，烦恼变福气。一地个因错，无论的人无错。平安福气有这么多，难道我回想人生，我的拢总撒个欢喜。好，出来！感谢永光咱的上帝，感谢主啊！安尼听恁的普话声，就知影差不多200人以上啦，吼哦。好，今日我分享的主题叫做“让灯点亮”，对3个角度来思想啊。第一就是讲灯为什么袂亮？第二，灯安怎会亮？第三，灯照倒落通亮。吼，拄啊，咱读我今日主要的这2节经文啦，吼。对这个2节经文里面，咱就知影，人有2种目睭，一种目睭是肉体目睭。啊，肉体目睭要看啥呢？要看上帝所创造的这美丽世界。肉体目睭要看这上帝所创造宇宙奇妙的一切事物。保罗伫这个罗马书19:20节，安那甲人讲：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虽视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是的，透过这个大自然，你就知影为什么这个数规则分明，为什么这个世界充满着敢若讲这个有迄个顺序。原来是背后有一个上帝创作者来引带、来管理、来维护。咱这叫做啥？我们这个叫做 general revelation， 这叫做啥？这叫做 common grace。无论你有信耶稣无信耶稣，上帝拢安那，互咱享受这个雨水，享受免费的这个阳光，享受这个免费的这个空气。
毋是讲你基督徒啊空气数较济，毋是讲你基督徒啊日头较夜，毋是。只要你是人，我就来体会来领受这个 general revelation 一般的启示，可以领受 common grace 一般的恩典。但是你若干那接受这个一般的启示，甲这普通的恩典无够，你永远啊将来死了后要进入永远的这个审判的中间。你若要去天顶，未来要进入上帝所守住迄个新天新地。咱爱安那，爱接受到 special revelation， 咱爱接受什么 saving grace？ 什么叫做 special revelation 呢？什么叫做 saving grace 呢？保罗伫以弗所书19:17-20安尼甲咱讲，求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神，荣耀的父，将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我们，使我们真知道他，并且照明我们心中的眼睛，使我们知道他的恩召有何等的指望，他在圣徒中得的基业是何等丰盛的荣耀，并且在我们这些信的人所显的能力是怎么样，何等的浩大。所以透过这个特别的特殊的这个启示，来接受这个救赎的恩典，只有咱嘴内认耶稣基督是咱的救主，心内的相信耶稣基督都是上帝，都是囝。就保罗伫这个罗马书19:10来讲，你若口里认耶稣为主，心里信神将他从死里复活，就可以什么得救？因为心内相信，就会使清气。嘴内承认就安那会使得救，所以咱必须爱领受 special revelation， 爱领受 saving grace， 永远才法度进入上帝所备办迄个新天新地，遐无忧伤，遐无痛苦，遐无毛病，充满着上帝会听的同在。第一，因为什么袂亮呢？因为咱短人生。追求什么？追求咱台湾人讲五子登科啦，五子登科。那有一句话讲万般皆下品，我要读书高。追求最高的帽子，追求最大的椅子，要赚最大的银子，然后要住最好的房子，然后最后不要忘了准备盒子。那准备盒子要干嘛呢？要装你的骨头啊，骨头夫啊。所以人生。短70、80，有人活到100，但是你尾啊嘛是爱死。你若敢若追求你的人生的某克斯，敢若追求这个五子登科，你永远是安那爱面临死亡，甲未来白色大宝座的这个审判。因为什么袂亮呢？因为咱追求的是第一站的。摩西甲咱讲，人生。一生的年日是70岁，若强壮可到80岁，但其中所能经夸的，不过是劳苦愁烦，转眼成空，我们便如飞而去。咱的生命跟为什么袂亮？约翰使徒约翰甲咱讲，因为咱追求是第一站的这个世界。伊伫约翰一书第2章15节到17节讲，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人若爱世界，就上肉体的情欲、眼目的情欲、今生的骄傲，这一切都不是对上帝来，乃是对世界来的。这世界甲其上的一切都要过去，当咱遵行主耶稣基督的旨意，这是永远的。所以咱过去的灯为什么袂亮？因为咱无。明白上帝，因为咱无接纳上帝，因为咱无相信上帝，因为咱无听咱的上帝，所以咱灯无得关起来。阮遮无看的人较早，有的人生落来就是青眉，有的人就是后天失明，有的是毛白、破白，还是嘴歪，造成阮的肉体目睭来失明。会使讲人生的顶半段是活伫一个黑暗、绝望、痛苦的这个人生的中间。足侪无看的人，拢捌选择过自杀，因为实在太痛苦了。
但是为什么无成功的较济呢？因为死了后，你敢知要去倒？死了后，敢有影是一了百了，一了百了吗？无一定哦。圣经甲咱讲，死后每一个人拢爱有审判。所以只好苟延残喘、凄凄惨惨、痛苦一世人。感谢主，人的落尾就是上帝开始。第二点，安怎样再亮呢？咱的生命光若要亮，若要光，咱就要转来回来，啊，转来这个光的源头，啊，转来这个光的这个本体，啊，光的源头、光的本体是啥物人？就是耶稣基督。除了咱拄啊讲的这个约翰福音第8章12节，耶稣讲伊是世上的光，凡对伊的人就无在黑暗中行。乃会得到生命的光。约翰福音第1章9节，伊讲伊是真光，照亮一切生伫世间上的人。西庇太书嘛安尼甲咱讲，耶稣基督是上帝应要所发的光辉，耶稣基督是上帝本体真相。意思就是讲，咱生命的光若要光起来，一定要转来光的本体，一定要转来光的源头。使徒行传第4章12节，安那甲咱讲，除他以外，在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可以让我们怎么样？可以得救。是的，唯有耶稣基督，别的名没有办法啊。为什么只有耶稣基督的名会使互咱得救，会使互咱享受永生呢？罗马书安尼讲。罪的工价乃是死，唯有上帝有恩赐，在耶稣基督里面有永生。因为世人都犯了罪，亏缺神的荣耀，如今却蒙神的恩典，因基督耶稣的救赎，就白白称义。伫腓立比书第2章第6节一直到第10节，安尼甲咱讲，这基督论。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与神同等为强夺的，反倒虚举取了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既有人的样子，就自己卑微，存心顺服，以至于死，且是在哪里？十字架上。所以神将他升为至高，又赐给他超乎万民之上的名，叫一切在天上的、地上的、地底下的，因耶稣的名，无不屈膝，无不可称耶稣基督为主。使荣耀归给谁啊？应要归给上帝。因为耶稣用伊的血，我们得到上帝阿爸爸的下面，因为耶稣基督都加肉身来到咱的中间，充充满满有恩典有真理，只有主耶稣用伊生命换咱的生命。我都有简单介绍，我是一个原住民人。12岁进前，我是目睭真好，但是头壳无啥好。原住民早期的时候还没有被教育，没有被开发。我是1960岁，你知影我几岁哦？莫甲边的人讲，你知影就好。自细汉的时阵，我的许多人都做一个决定，讲咱应该来去台湾的北部来奋斗来打拼。唔通留伫这个农业部落，那时候50几年呢。我现在61岁50几年前了。我是住伫花莲县黄滨乡这个贵安部落下面做的。迄较早讲迄个迄个久未上化，阿鸟未生人的所在啊。所以我许多人想讲伊若继续伊的家己是谁呢？留伫这个部落，甲因共款不会听国，不会讲国语，不会听台语安尼后摆要安怎？所以做一个决定规家伙6口6口人来到台北打拼，有影？来到台北都有新北市都落脚在这个新庄新庄我迄阵就打拼读册，甲一般人读册成绩嘛真好我迄阵规班拢53个名列前茅，不过对后壁来算你都知影虽讲是安尼落尾安尼算第3名，我若留伫部落第1名，但是全班才6个。
哦，所以你就知影，我提早来到汉人的文化，来到汉人的教育体系，来到汉人的这个竞争的一个环境的里面 upgrade 不断的升级，不断的升级国语咱嘛会使讲，台语嘛讲较变变叫，英语三不五时来老下去。但是有一句话，天有不测风云啦，人有旦夕会好。拄啊，我12岁迄一年要读国中的时阵，发现我这个目睭看这个黑板的字，黑板伫倒，黑板的字看不清楚，这课本的字模模糊糊啊。但是坐我边的迄个 beautiful girl， 哇，一清二楚。但是我从这个目睭的这情形甲我爸母讲，我爸母就真紧张，马上即刻。甲我送去病院，尾仔这医生我爱开刀，哇！一礼拜时间，阮迄阵还未信耶稣，王爷公妈祖无信庙玛利亚拢甲拜，只要多一个生命，我都来解决咱的灾难、咱的痛苦，咱拢甲拜就对啦。一礼拜开刀。短30秒，医生要对我目睭顶面的纱布要摕落来的时阵，我心内有祈祷，毋茫我目睭掰开的时阵，我目睭皮掰开的时阵，我看到未来人生灿烂的这个未来。我毋茫看到许多人这个自爱面容，我毋茫未来毋但是读国中、高中，会使读到 University and Master and Doctor and Overseas Doctor 安尼啦。哇！结果安尼用全身的困难，目睭皮掰开的时候 ，Open my eyes， 无看到这个未来光明的前程，嘛无看到许多人祖庙这个主爱这个面容，看到是啥物？看到是一片的黑暗。我开刀进前只是字无看。这个物件看有，所以会使游山玩水，徛迄个摆饰裤去游山玩水，买这个百香果好食。但是这个开刀了后，注定我的人生从此以后爱活伫这个无形甲有形的这个黑暗的世界，安那跌跌撞撞，开始真正过着迄个暗无天日的这个人生。受到别人迄个无共款的眼神，受到足侪人的迄个奇异的眼光，真痛苦。足侪摆想要自杀，12岁一直到21岁，受尽各种的方法想要自杀，但是自杀拢无成功。为什么呢？因为每要自杀的时阵，因为目睭无看，有看人要自杀，伊就知影方向掠会准。有看人讲自杀向外口跳，我向内底跳。还目镜的要自杀，我向下面跳，我向顶管跳。所以你就知影，要死嘛无法度。所以这痛苦的，要死也死不了。那我的人生要怎么办呢？感谢主，透过这个刘霞女士的见证。我信了耶稣，21岁我信耶稣啦。24岁头一摆咧信阿姨，27岁做传道，尾啊，去华神摕这个硕士，尾啊40岁做牧师，45岁离开爱甸基金会，去大陆宣教10年，成立一个叫做中华盲人福音联合会，简称盲福会。来传福音给大陆甲台湾的这个无看的人，你敢知影台湾6万几个无看的尔？你大陆偌济咧？你大陆有1800万的，你无添着？我讲1800万，等于台湾的人口的1半以上。这个人生落来都是青梅，有的人都是后天失明。这个人，什么人？爱甲讲耶稣基督的来，耶稣基督的这个死甲复活甲未来，佮再来的时阵是为着啥？嘛是为着这无看的人。所以我伫我45岁迄阵，信心感动我，讲你爱去大陆。迄阵我伫爱甸做处长，迄落四定像是我其中一个。这个创办的团员一个，你爱地会使讲享受上帝祝福满满、稳定满满，但是45岁迄年，讲你爱去，我讲主啊，我伫遮求你差派，
所以2010年我就放下伊甸的工作，单枪匹马，骑着这个鹅尾，跨越台湾海峡，然后呢，努力了1、2年，成立了中华盲人福音联合会，简称盲福会。10年来，我们成立了10个盲人团体，拢伫台北无共款的这个省城啦，嘛这个成立这个福音广播来训练无看人安怎样透过这个广播传福音 ，spreading gospel 来传福音。感谢主耶稣，伫我几年前遐迄个团队建立好势。短10几年，阮甲华新有合作，读这个也函授课程，也甲这个美国的这个美南浸信会西南神学的合作这个网络圣说课程。我安利了20几个盲人传道，即马咧负责伫台北来牧养这盲人的团体。兄弟姊妹，我45岁迄阵也无领受上帝另外这个车牌甲这个新的意向。我了不起都是伫爱店做个退休啦。我有2个朋友今年都要退休啊，伫爱店做40年啊。但是我45岁离开了后，上帝引带我开辟了一个新国外的一个道路，帮助那是台湾的盲人，嘛会使帮助大陆足侪无看的人，得到主的光。领受主的恩典，伫主的恩典甲光的内面，每一个人拢活出生命光彩。安怎样再亮呢？咱就要接受光的充满。约翰安尼甲咱讲，神就是光，上帝就是光，伫伊的内面啦，无黑暗。所以阮上帝无伊伫阮肉体目睭，我去台了还是台湾传福音的盲人，常常问2个问题，讲林牧师啊，上帝听我为什么互我目睭青眉啊？上帝若有大亏啦，为什么无法度来医治我的目睭？亲像迄个亚利哥，迄个巴底麦，亲像迄个约翰福音第9章，迄个生落来就是青眉。我嘛唔知啊，我嘛求20年、30年。20以为信耶稣了超过20年，安尼追求miracle，追求神迹。主啊，你是全能的上帝，你互我目睭看起来我会使看无？追求20几年啊！我嘛去韩国，赵永基牧师嘛甲按手祷告，很啥物啦？吼！我是讲这大牧师甲咱花手安尼祈祷，毋知有有靠有效无？结果目睭闭开的时阵嘛，共款一片的黑暗啦，嘛去日本。咱这较早讲最流行的，公元2000年后，定什么活动，什么步道，好拢去呢，拢是第1名去台前的呢。因为目睭无看，实在是太可怜了。唔知未来的人生安怎又好去好种啊？较早讲无看的人，你读较数字嘛无啊？出来嘛是做猎人，甲这个算命先。我无做算命先，我做按摩师，未信耶稣进前。但是过的生活是天天金条有酒，金条醉，明日愁来明日忧。但是感谢主，当我要搁再一摆要选定自杀的时阵，福音进入我的生命中间。老爹律师介绍讲，人的帮助是有限的，人的疼心嘛是短暂的，只有耶稣基督的疼是长阔高深、测不透的爱。无限的爱，满满的祝福今仔日我为什么做牧师呢？因为伫我21岁时阵参加这个礼拜，这个礼拜有一个牧师讲道讲到变局，互充满了困难。伊所分享的这个圣经章，都是咱常常听到的。伫约翰这个14章第6节，还考试一下。约翰福音第14章第6节讲什么？可能你无习惯回答，好啦，我家己来哈。
耶稣说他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见着他，没有人到父上帝那里去。是上帝讲伊是道路，唔那是今生因带你这个新国外道路，未来永远的道路，就着耶稣基督。Only way to the Father is through me。透过耶稣基督，咱我都得到永生，得到这个上帝所备办的未来新天新地。真理，互咱自由，互咱透过这个真理，由上帝驾驶，互咱胜过罪恶的捆绑，胜过罪恶的这个，敢若讲互咱那个最终之乐的里面。刚才保罗说过，立志行善由得我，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我真是苦啊！谁能救我脱离这起死的身体？感谢神，因为我们主耶稣基督释放了我们，医治了我们，成为这个新造的人。Create your people， 新造的人。今仔日虽望上帝无医治阮肉体的目睭，总是医治阮心灵的目睭。好用心来看这个世界，用心来体会上帝恩典，用心来体会帮助比阮更加人生凄惨的无快人。第三，顶就到了同样的。马太福音甲咱讲，你们是世上的光，是世上的盐。晨照在山上是不能隐藏的，人点灯也不是放在头底下，乃是放在那里灯台上。你们的光也当照在人前，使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所以，当阮领受上帝恩典祝福了后，阮喜乐四定就放下掠人的工作，21岁就参加这个喜乐四定就音乐报道，尾啊，我去读神学院做牧师，尾啊，我去大陆，尾啊来成立这个生命跟艺术团。上帝互我有这个困难，上帝互我恩典满满超过所有的无看的人，唔那台湾大陆的无看，我的恩典拢比伊较济。所以我愿意讲，像保罗讲的，互人会摕人的福气，较有福气的人生，咱来帮助比咱更加凄惨、更加可怜的人来听到福音，来领受上帝的祝福。光照到了同光呢，咱的光都要照伫黑暗、同黑暗的所在同光。你的顶台放到了，才发挥迄个顶台的功效呢，爱放伫需要的迄个所在，都是社会足侪黑暗的角落，社会足侪这可怜的人、丧乡的人，还是残废的人，还是种种先天无法度得到好的这个恩典的人，咱都要将福音来传互伊。尾啊，我要用这个马太福音的这个故事来做结束。列笔，耶稣甲对门徒讲：感谢恁，当我枵的时阵，你会互我食；我喙干的时阵，你互我啉；我赤身裸体的时阵，你互我穿；我流浪街头的时阵，你留我住；我破病，你来甲我探望；我拐伫街角的时阵，你来甲我探望。还门徒问耶稣讲：阮伫位死？讲阮当时看到列兵你枵，互你食；喙干互你啉；赤身裸体互你衫穿；流浪街头留你住；你破病，请丢落甲你祈祷抹油一个；你拐伫家家内面来甲你探望。耶稣说了一句话：你们这些事，若做在最小的弟兄的身上，就是做在哪里？就是做在耶稣基督的身上。兄弟姊妹，阮遮无看人拢愿意讲主啊，我伫遮求你切肯，阮愿意 spreading gospel everywhere。毋那伫台湾、中国大陆嘛宣告，虽然伊是咱的
歹厝边，总是福音，总是主的听，总是耶稣基督的死，嘛是为着这歹人，因为耶稣伫四福音内底，定甲啥物人斗阵啊？毋是甲法利赛人斗阵的，嘛毋是甲迄个文士斗阵的，拢是甲遐罪人啦，迄个基督啦，是甲迄个赞宗者斗阵的。咱的信用都是安怎？要坐在最小的弟兄的身上。就是坐在耶稣基督的身上，最后来用这个罗马书这个保罗13章所讲的黑与深白昼将近，我们就当脱去暗昧的行为，带上光明的兵器，行事为人要端正，好像行在白昼。不要荒宴醉酒，不要好色邪荡，不要增进嫉妒，总要披戴主耶稣基督，不要为肉体安排。去放纵私欲，世界愈来愈黑暗，世界愈来愈乱。耶稣讲：恁唔好惊，恁唔免惊，伫我内面有平安。唔伫我内面有平安，未来爱引带咱进入永远的永生的迄个国度的内底。最后，我来唱唱这首歌。看外求，对一个盲人来讲，何等盼望！先不要，还没有，不要紧张 ，Don't worry 啊，迄大卡比我较紧丢一下啦，对一个无看的人，这个双手是何重要。迄无看的人，咱过马路，若无人小甲带咧，伊点等10几分钟、15分钟、20分钟，过马路过袂去。边啊，若有一个好心的人，甲带一个，伊都会使过啊。所以这双手对无看来讲是介重要，但是你若要帮助无看，爱小甲问一下，唔通讲无问讲我怎么样能够帮助你？无甲问你都安尼盲杖的另外一端来看来，嘎过马路，敢若咧看牛咧，这看帮助无看人嘛有这个要有技巧。嘛袂使讲安尼对后壁讲甲塞落甲说，你塞啥？你塞水车哟所以意思讲看你这个手，莫看着所在咧，对无？人的手有当时会软，无法度随时甲咱帮衬，但是有一个奇妙的双手基督世主有个奇妙的双手，就是耶稣基督。今仔日阮有法度去台湾行透透，去世界来宣告，是因为这个奇妙的双手伫背后无形的中间互咱搬山过岭去传福音 ，spreading gospel everywhere。耶稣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 spreading gospel， 把大使命透过你的 action 能够怎么样，使人人得救。我就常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好来 ，music go， 我先唱恁大家再唱一个回应诗。我的手，我的主啊，请你莫离开我。这条路我搁爱行，我需要你来陪伴。看我的手，我的主啊，请你莫离开我。有时我会惊，有时不知安怎行，有时敢若听袂着你的声。看我的手，让我作伴，予我的脚步有定。行到你的门前，听到你的声，甲我讲，你拜我的行。来，唱第二
啊变得做咱当地来唱吼。耶稣基要相信，嘛要引带你过人生的各种的挑战，唔是敢若无看。每一个人拢需要上帝 wonderful hands。来，看我的手，我的主啊，请你莫离开我。这条路我着爱行，请你我做伴。看我的手，我的主啊，请你莫离开我。有时我会惊，有时不知安怎行，有时敢若听袂着你的声。看我的手，请你甲我作伴，予我的脚步悠稳悠定。听到你的问声，听到你的声，甲我讲，你别我的行。看我的手，我的主啊，请你莫离开我。这条路我着爱行，请你跟我。甲我讲，你莫我的行。拍手荣耀我们的上帝，哈利路亚！感谢牧师的分享甲学乐，咱即时用神改名来回应上帝恩典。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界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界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我用新的界名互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即时奉献。
上主，感谢你无限的恩典甲疼痛，你赎回阮做你的囝儿，拯救阮离开死荫的山谷。阮要用你所赏赐的性命，学乐你、敬拜你、服侍你。求你权能的手继续引带阮，引带生命光耶稣团的每一位兄弟，伫黑暗的世界做你的见证。这是无容易的路，阮会惊，总是阮知你永远伫地。阮奉献你所赏赐阮的，来回应你无限的恩典，做你福音事工的路用。祈祷是靠救赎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坐。咱即时来报告进前吼，咱先来行平安礼，咱平安礼先唱一届，唱一届了，大家互相拍招呼吼，甲你的头前后壁拍招呼。用主的真心来听你，我用主的真心来听你。好，我们前后左右打个招呼哈。好，谢谢。好，在这边有2个新朋友要跟大家介绍哈，一个是林嘉恩，不是本会的林嘉恩执事，但是他也叫林嘉恩弟兄哈，他是台南来台北念书的台北科大1年级。然后林静美姐妹，还有一个林静美姐妹，好来2次来到我们的当中，也很欢迎。好，林佳美哈，是好，上帝祝福你们。再唱一次，好，我们再唱一次，好，我用主的听真实，我用主的听真实来听你，我用主的听真实来听你。先咱先看周报的后壁面，今仔日本周的金句。身躯的灯就是目睭，你的目睭若金，通身躯就光；你的目睭若灰，通身躯就暗。你的内面的光若暗，迄个暗有偌大？马太福音第6章20节，咱华语一解：眼睛是身体的灯，你的眼睛若明亮，意思光明；你的眼睛若昏暗，你里面的光若黑暗了，那黑暗是何等的大呢？马太福音6章22节。好，咱来看今仔日的报告。今仔日是诸圣主日，咱欢迎林德昌牧师带领生命光艺术团来报道，来讲道甲献诗请安吼，见证分享。咱兄弟嘛为生命光艺术团体来道甲奉献。因的报告甲因的介绍，拢伫咱的周报的第1页吼，咱才家己来看。后礼拜中昼12点，伫富堂召开中集会，请中集有备心来参加。第3点，咱的野外礼拜已经报名的兄弟，请将费用交予绿建干事，把握最后2周的报名时间。报名的费用一人是700块吼，再来第4点，2025年迄个升中班，咱邀请台神升学神学系合作，咱邀请曾宗胜老师来
开设旧约中信仰生命的故事，路德记跟约拿书。咱报名的课程，请咱来外口遐有。面顶嘛有 QR code 吼，咱摕相机甲扫一下，它就会出现。这个课程无介迄落啦吼，伊一个月来上2节课尔吼。咱邀请兄弟会当为着咱的信仰生活面顶来多多来参加。过来，剩的其他的报告，请咱家己来看吼。咱公道来请科牧师。这是咱同心来祈祷，祈求上帝。阮恳求你，因为阮的人生若无有你，阮就看无有路。求你牵阮的手，主啊，求你莫离开阮的性命。特别上帝，阮恳求你帮助伫阮中间心灵欠安的心灵失落，伫黑暗中找无路的人，也为着阮伫外口食头路、工作生活的兄弟。求你保守因的性命甲生活，主求你帮助阮有健康的性命。伫你的面前，阮谦卑祈祷，求你按耳空听。阮的祈祷是伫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是咱做伙来吟上英的诗《金丝线》，请林牧师来祝祷，请起立。咱三脚头来领受上帝祝福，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信心保护师的医治安慰，甲众人同在，特别是身体有病的人同在，心灵有忧伤的人同在，工作无顺遂的人同在，学业无好势的人同在，对答直到永世大无尽，阿门。
兄弟平安吼，今日搁一遍真感谢林牧师甲孙明光医师的同工，将恁的歌声吼带来到伫阮的中间。伫遮特别提醒吼，因为等一下12点吼，